每天跟遛狗一样，必须让我出门溜它。是不是又在偷偷说我坏话？没有出门就在家里大喊大叫，每次溜溜的时候又给我表情。行了，转回去吧。让他陪我逛街，他就装死。但是只要一提到回去，他就回去吧。不回就不回。好在出门在外知道洁身自好，比如这个时候他其实已经屎到临头了，但是依然要坚挺到垃圾桶跟前。来了，美滋滋。